在村庄里，牛是最普通不过的家畜，但眼前这头牛为何成为这座村子里的明星牛，而且每天总能吸引上百人慕名而来呢？原来这头牛的74岁女主人相信，她一年前突然过世的丈夫投胎转世，成为了这一头牛。这头牛是自己丈夫的事实，不只是女主人深信不疑，就连七名子女都认定这头牛是他们的父亲。这头牛仔在今年3月出事后，就在社交媒体上爆红。他熟悉这间家的每个角落，也会不时舔和轻抚女主人和孩子，像是在呵护自己的家人一样。已经建立深厚感情的女主人和子女承诺，会用一生的精力好好照顾这头牛，即使它最后死去，也要给它人类一般体面的葬礼。NTV7 综合报道。